省社会处长陈时英今天上午10点钟左右，由就业室主任徐学陶等陪同到达宜兰县，并且出席了在县党部礼堂举行的简报。代表台湾省主席谢东明主持宜兰县各乡镇市仁爱工作队授旗，视察小康工作计划成果。陈处长在会中，并且希望大家发挥团队精神，鼓励贫户自立自治，并从基础做起，共同消灭贫穷，使大家能够过安居康乐的生活。